下面我们介绍对电冰箱系统内抽真空的方法。当电冰箱的管路系统被打开修理后，经过了试压、检漏，必须对系统内做真空的处理，用真空泵抽出系统内的空气和水分。这些空气和水分就是由于打开管路修理后进入的。通过抽真空，保持了系统内的清洁和干燥。抽真空时采用的真空泵可以用正式的，也可以采用压缩机改制的真空泵。好，现在我们介绍真空泵的操作过程。首先准备好真空泵、压力表、连接软管、控制阀等相关部件。对抽真空系统进行连接。连接的方法是这样的：将检修表阀输入端用软管与真空泵的吸气口端相连。先把试压时的制冷剂钢瓶的接口拧下，现在我们把这个软管连接在用压缩机改制的真空泵的吸气端口。检修表阀的输出端与压缩机工艺端口相连。真空泵的排气管口直接排气。这样抽真空系统的连接就完成了。现在把真空泵接上电源，使其运转。开始进入抽真空阶段。排空时间的长短可由操作的真空泵其容量的大小来决定，并且用压力表观察制冷系统的真空度。如果表针达到了760水银柱的时候，抽真空就可以了。